Hello，各位爱编织的朋友，大家好，这里是爱织的频道，我是艾芙琳。拥有了可爱的猫咪围巾，再搭配一顶猫耳帽，绝对是冬季保暖的最佳组合。今天艾芙琳跟大家分享的是一款猫耳帽，它具有可爱的猫耳朵形状，让你在冬季除了保持温暖，也增添了一抹可爱的风格。戴上它，仿佛变身成了一只可爱的猫咪，让我们一起来钩织它吧。线材继续沿用了与猫咪围巾相同的喷帽纱，粗细大约是 2.5 毫米。你也可以使用其他喜欢的线材来代替，而工具上使用了 3.5 以及 4.0 的钩针、缝针、记号扣以及剪刀。而帽子的平放尺寸，宽24公分，高约23公分。这些尺寸在钩织的时候可以依照需求做调整。首先我用大一点的钩针，也就是4毫米的钩针进行起针。我们将起始线头留大概50公分，接着锁边起针，基础行先钩织45个锁针，在45个锁针时，我们可以测量一下这个长度，大概会是22公分，将会决定帽子的深度。你可以依照需求调整第一段锁针的数量。我们先将这条锁针链翻到背面，这里有横向线条，横向线条是里山。我们再倒数第一个里山，也就是第45个锁针链背面的那一个里山放记号扣。接着第二段基础行9个锁针，9个锁针之后继续45个锁针，这里的长度对应着第一段的45个锁针。如果你调整了帽子的深度，那么第一段与第三段的锁针数要是一样的。我们接着钩第三段的45个锁针，我在第55个锁针背面里山放记号扣，记号扣之间不包含记号扣的针目隔了9个锁针。这是第三段第一个锁针，我们继续往后钩，基础行总共完成99个锁针。基础行结束，接着我们取下钩针，换成 3.5 毫米的钩针。第一行2个锁针作为一个起立针，将它视为一针中长针，将它放上记号扣，以方便我辨别它是第一针。接着我们翻到背面，往回数，从倒数第4个里山开始钩44个长针。调里山钩织的目的是为了让织物在基础行以及最后一行侧边的纹理能够一致。第44个长针会落在第一个遇到的记号扣。钩完这个长针之后，我会再把记号扣放回这个长针针目上。接着是记号扣之间的9个针目，我们以3个针目为一组，钩织中括号的内容。前2个针目合并钩一个长针的减针，也就是在这2个针目各钩一个未完成长针。接着再挂线引拔所有线圈，完成一个长针的减针，而下个针目一个长针。中括号的内容一共钩织3次。接着从第2个记号扣开始，又连续44个长针。第2个记号扣的针目钩完，
我也将记号扣放回这个长针上，以方便我辨别在这2个记号扣之间，在后续的行数会进行减针。而最后一个针目钩织1个中长针，如此在计数行的第1针与最后1针都是中长针。第2行翻面，1个锁针起立，不算针数。接着我们调每个后半针，也就是调针目远离我们的那一个线圈，钩织短针。第1个短针我放上记号扣，以方便我辨别它是第1针，也会是下一行的最后1个针目。而遇到中间的记号扣时，在钩完这个针目，将记号扣放回短针上。第2行一共96个短针，第2行钩织结束，第3行翻面，2个锁针起立，视为1针中长针。它是第1个针目，我放上记号扣。接着从下一个针目开始，同样挑后半针，钩织中括号的内容，先连续44个长针。第44个长针会是在做记号扣的地方，也就是第45个针目。而记号扣之间的6个针目，以2个针目为一组，钩织长针的减针，连续3个长针的减针。接着又从下个记号扣的针目开始，连续44个长针，最后一个针目钩织中长针，结束这一行。第3行结束，第4行翻面，1个锁针起立，不算针数。接着调每个后半针钩织短针，这一行一共93个短针。我们按文字解一直钩织到第5行。而第5行中间2个记号扣之间的3个针目，钩织3长针的并针，也就是在这3个针目上先各钩1个未完成的长针。最后挂线钩出所有线圈，完成1个3长针的并针。我在这个并针上放记号扣，它将会是织片最中间的那个针目。从下个针目开始，又连续44个长针，
而最后一个针目钩织中长针。我们可以按接下来的文字节继续钩织，重复钩织第6行与第7行。所钩的行数决定帽子的宽度，我需要的头围大概是48，所以帽子的平放宽度大概需要24。我一直钩到第28行短针行结束，此时我们可以用布尺量一下，大概有20公分。接着我要对称第1行到第5行，大概是4公分，这样我帽子平放的总宽度就会落在24。接着就可以钩后续的行数，对称着第1行到第5行，第29行再2所针起立视为一个中长针。接着从第2个针目开始挑后半针钩44长针。我在第44个长针，也就是第45个针目上放记号扣，而在织片最正中央的那个针目钩织小括号的内容3长针。之后又连续44个长针。这是这一行的第49个针目，我放上记号扣。2个记号扣之间的这3个针目之后会进行加针，以对称第1行到第5行的中央。这里在织物对折之后就会是猫耳朵，而最后一个针目钩织中长针。之后继续参照文字节钩织，在偶数行是针数不变的短针行，而在奇数行的中央都会进行加针，每隔1行加3针。第33行结束，引拔断线，留50公分的长线做缝合。我将钩织结束时所面对的这一面作为正面，我们将织物像这样对折，接着以所留的长线将侧边缝合。我们挑对应针目的半针进行卷线缝。侧边缝合结束，我们可以沿着这条虚线缝合，这样戴上这顶帽子之后就会有猫耳朵。缝合完毕，打个结并藏好线头。帽子的另一个侧边也以相同的方式缝合，并且对称的缝出猫耳朵，这样这个猫耳朵帽就完成啦。你可以将帽檐像这样卷起来，或者是对折，让它搭配着猫咪围巾陪你度过这个冬季吧。这一集的分享就到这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一集见喽，拜拜。